为了能顺利产下腹中的孩子，这只母老鼠忍受着剧痛，用嘴撕咬自己身上的肿瘤。为了能让孩子存活下来，这只母老鼠在体内被移植癌细胞的情况下，还能顽强地活了21天，创造了生命奇迹。面对这种伟大而悲壮的动物母爱，深深地感动我们每个人的心灵。接下来请收看经典佛曲。
参参，一生菩提心，力能灭诸苦，应乐护众生，令为尽孝主，水愿舍彼躯，彼躯愿意供，天女即歌颂。观待天神，其力连足间，化雨临极地，慈悲泪慈母，复愿欲有极，以无善根力，悉见普贤灯，不爱不色欲。